其实 Red Wine 的 Prepaid 这是我们一个全新的一个 launching 那今天 Prepaid 用户有几个重点第一，我们的 Prepaid 是能够提供一个每个月的居地消费，只有10块钱就能够用30天。第二就是我们提供一个完全免费通话。那最特别的是，如果你的 credit 都没有了，你还是能够拨打这些免费的电话，这是可能全世界的首创。他只要30令吉就有15.5GB 的那个 data， 我觉得给现在的年轻人是又便宜然后又实际的一个配套。 The best thing kita dapat call free unlimited call with Red One punya SIM card yang lain。 那30块是 15.5GB 再加上完全免费Red One Prepaid 的通话，在没有规定的情况下再通话，我觉得这是一个马来西亚 Prepaid User 应该去了解跟尝试的一个新的服务。